欢迎收看六月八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陈燕如。六月七号，一场午后雷阵雨，山区出现了雷阵雨倾斜而下，导致玉里镇三立溪水暴涨。因为好大雨造成的河水漫流到三明铁路桥，桥梁下涵洞，道路积水封闭。六月七号，一场午后雷雨，山区出现了雷阵雨倾泻而下，致使玉里镇三立溪水暴涨。因豪大雨造成河水漫流到三明铁路桥桥梁下涵洞道路的积水封闭。山区下大雨，突然积水暴涨，那整个排水就漫灌到了那个道路的桥孔这边。那在排水的桥孔的部分，有一道的桥孔是已经被淤泥淤积住了。那所以它的排水状况并不是很好。一直到六月八号，水位才稍稍缓解。玉里镇民代表吴新文以及仑山村长宋辉国都前往了解状况，并也提醒村民行经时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那这个淤沙的部分，每逢大雨的时候都每次会产生这样的问题，所以希望相关单位能尽速解决这个问题，不要让每次都有这个问题。那好在是今天是白天，如果是晚上，民众根本看不清楚的话，那就更容易发生了危险。玉里镇三明里三明国小旁边的三立溪，每逢溪水暴涨，都会携带大量沙石淤积河道，使河床高度抬高，造成河水溢流，淹没前往卓溪乡部落的道路，影响用路人的安全，请用路人改道或者是绕道行驶。为了安全，请勿强行通过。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